I am Mr. Prada。穿着 Prada 的恶魔原来不止在电影中出现，香港的街头都有一个。十几名辛苦女协进会的成员在尖沙咀 Prada 分店门外以话剧形式抗议 Prada 歧视女性。事源在前年 ，Prada 要求日本分店一名日籍高级零售经理博夫里西辞退15名又老又肥又丑的员工，并且要求他本人减肥，以免令到 Prada 蒙羞。博夫里西之后向意大利总公司投诉无效，反而被停职。妇女团体要求 Prada 在上市之前应该向公众详细交代事件。香港新闻电视记者廖盛文报道。